所以要关心的就是用来表示咱台湾这组是渔农产品的这個标准 MIT 啊。今嘛来哦，洪城讲吼，有这個著名经理业者在推翻发现讲有这个啊，仿的仿这个 MIT 的标准啊，啊那记住是这個台湾这组的，所以将五万公看今嘛这個标准会当哦，上无会当有会当有仿这假进行。另外咱也知影讲这個 MIT 的这個标准其实刚才发了13个这产业，所以今嘛有其他产业业者讲看因是不是有哪会当加入台湾。这组优良，这组的这个标准没？看到 MIT 标准就知影，这项产品是台湾制造的优良产品。不过，某经业者来表示，经济部工业局在短短一年半内，都来推出四代的 MIT 标准，是乎消费者看个雾沙沙，唔知多者是真的，多者是假的。业者搁在中国发现第二代假的 MIT 标准。啊，今麦这个标准出来偌久？年外尔，今麦讲话改这代，哦，啊，这个这代出来呢？无偌久，伫市面已经发现着山寨版嘞。贸易者提出面层用具工会的标准，是甲钱共款有纹路设计，并且另外佫有产品的编号会使予消费者查到这产品的相关消息，并且成本佫比官方提出的 MIT 标准佫较俗。没有反悔，竟然用到高价，啊，阮只要做到反悔，做到编号，所有流程通通有，阮只要五角银。即卖 MIT 标准，敢若发号家电、毛巾、内衫等等13项产业，毛亲像是矿门车、加速路等等其他业者，是来向李伟丁进，希望赶紧来加入 MIT 标准。自行车的、热水器的等等这个传统产业呢，申请 MIT 标章，通通被退后。理由是什么？没有这些项目可以申请。会啊，会啊，会啊，因为它是逐步做，它不可能所有的商品。杜子俊也表示 ，MIT 标准也是家里宏伟的设计，是不是就是来杜撰有假的版本的出现，搁有待讨论。但工业局会来派出副局长周能传来，甲业者就相关技术性的问题来做沟通。记者张志勇、陈柏如。